兄弟们，又到了三项鱼，给大家看一下这次到底买了些什么品种。这个大箱子里面买回来是打算送给朋友的2条锦鲤。好了，我们现在一起开箱。这是我第一次买锦鲤，主要是在群里看到它拍卖的时候呢，太漂亮了，没忍住手。这个鱼大家不用担心，主要是拿回来看一下，然后送给朋友的。他那边有一个很大的鱼池，拍了2次鱼，感觉每次这个泡沫箱都一定是会碎掉的。这些都是小事情，只要鱼没问题就可以了。看了一下2条鱼都活着，状态都还可以。这次总共是买了2条这个浅黄锦鲤，打开袋子看一下，这样子看起来是不是真的很漂亮的感觉？不行，我得留下1条自己玩几天，再给朋友送过去。总算知道他们养锦鲤为什么要关背了，放到水里面，这样一看是不是真的特别的漂亮？简简单单做个检疫，把它丢到这个蓝瘦缸里面去养几天。这条锦鲤呢，只是放过来简单的玩一玩，并不会在我这里养多久，到时候还是会放到我朋友池子里面去的。放进缸里面一看呢，好像就没有那么漂亮了，真的得看背上才看起来比较舒服。缸里面呢只是它银色站点，这个大池子才是它的归宿。